个学校全校都会吹口琴，不是夸口，校长、老师、学生，甚至工友阿姨都能吹上一曲。我们到了一定年龄了，没有他们学那么快，所以看着谱比较好。练到纯熟还能这样表演。只有50几个学生的迷你学校，口琴成了师生专属的共同语言。校长说，最初考虑是让经济弱势的孩子也能学音乐。一把300块钱的口琴，不花很多钱就能换得孩子脸上的喜悦。我觉得练口琴很快乐，因为可以听到他悠扬的琴声。都会的孩子很幸福，想要学一些乐器都没有问题。所以说，呀哈给你懂偏否啊，现在的人很幸福，想要嘛给就有嘛给，想要什么就有什么。孩子们知道勤奋有机会改变现实的差距，不断练习，几乎年年拿下新竹县内和全国口琴比赛优等，内心里还有更大的渴望。2年前亚太口琴节在台北，因为没钱去不了，校长决定募款，为孩子开拓人生机会。为了让他们圆梦，我把他们历届比赛的歌曲录制成这一片《情深情深 CD》，那短短3个礼拜就得到社会各界的响应，然后我们就募到了100多万。凑足经费可以到马来西亚比赛，小朋友好开心，希望让更多人听见他们的声音。一把口琴改变了偏乡学校这些孩子的世界。能够出国比赛，不只是圆梦开眼界，也是激励他们有梦就去追，努力就有可能实现。呀哈给你懂幸福。上愛物嘅超搖物嘅，一下嘅移動幸福，上愛物嘅超搖物嘅。